餐厅，嗯，终于来了，开心啊，终于来了。我出现在你的 vlog 里就不好，你是要剪成 vlog 吗？你们刚刚买的，对。Yeah, it's barbecue time. 哈哈哈哈哈。呀，行了吗？你会没有我们的声音是吧？哦。好了，我装逼完成了。加油来！好烦呐、啊！很烦呢、欸！哎，你把这举起来啊！你把这举起来！就是它里面应该也是都是它，没有打火机吗 ？Vicky 啊！嗨！进快去呀！不要是怎样？在录影还是？是录影。还有拍妆。不要是怎样？这位同学。哎呀！哇！会不会烧起来？厉害了！不会。我一直觉得后面多声音。哎呦！我看到了啊，我的体型好大吗？好大呀！还好，你的小啊，对啊，38在录影吗？哥 ，Hello， 周星，今天，你拍我，你还拍我。大哥，大，画家，你说到我的洋洋是澳门人，你不要那么近啊，好怕、啊！还要拍腿，腿是重点。哎呀，好烦、啊！你白我哥，哎呦！谁要走了？我跟你们两个报告他妈的！哎呀，你不要把那个的放下去吗？来，请问一下，你刚刚被鸟击的时候的想法是什么？激动。如何呢？崩溃了。崩溃啦！来，那请问 Chloe 刚刚上完厕所感觉如何？还想再上一次啊，爽！还想再去一次。那好、哦。就是 never say never。然后，那请问这个 Vicky 喝饮料感觉如何？壮，你别损我。没有，我是 zoom out， 因为他们刚刚很近，因为你们比较远啊。OK， 那请问你一个这个画家，请问你这个作画的灵感来自于什么？各位啊，各位啊。那没有更内没有更深层的内涵吗？那个很多读者都发现了，就是你本来是在画的左方，你把自己从角色里面移到画右方，觉得这有什么深层的意涵吗？我觉得谦虚一点，谦虚一点，谦虚一点。其实画不太小，画不太小哦。好，是好。那请问这个寿星今天有什么想法？好吃，好吃。有，你终于吃饱了，一次啊？还好，还好。那我们只好回到相机主角，也是我们的 YouTube channel 的。站住、啊、做一个 ending 啊，你要做一个 ending。 这位身为知名站主 Peggy Zhen 点阅率超过7，那好难过。点阅率超过7，你们笑不出来你知道吗？哦，那那我们可以请问一下，你下一个作品会什么时候推出呢？因为您前面的作品都是受到就是广大的回响，尤其是某一篇就是鹿特丹的影片，我觉得是非常非常的你在乱讲话，乱讲话。你在这个
没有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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所以我觉得我们非常期待你下一篇的就是作品。那选下一篇你们题材会是什么呢？可以透露跟我们透露一下吗？透露透露。我们下一篇要先英国的还是 Mooster 啊？小姐，请问你讲的是 Moostra 还是 Mooster 拉特？好，是 Moostrat， OK， 好，好，那是 Moisture， Moisture 是那个滋润剂，就是皮肤很干燥的时候要 Moisture， 是 Mo， 其实我也不知道那到底念什么 ，Moisture， 我开着的好不好？你失焦嘞，他居然聚焦背景，然后你整个是 blur 掉的。是啊，可是小杰你是就是焦点上的相机认主人哦，是，好，那今天记录就到这边吧。那边吧。好啦，今天的影片就到这喽。如果你喜欢我的影片，NG。好啦，今天的影片就到这喽。如果你喜欢我的影片，别忘了订阅我的频道 ，subscribe 啦，按赞加订阅我的频道，按赞。还要留言、按赞，还要订阅我的频道，记得打开旁边的小铃铛才会有提醒哦。那我们下一期，就是酸民的留言，酸民。好啦，今天的影片就到这。如果你喜欢我的影片，别忘了留言、按赞，还有分享，然后记得订阅我的频道，还要打开小铃铛。拜拜，没干了。